Hello，大家好，我是木鱼叔。今天给大家分享3款新人博主必备的工具啊，是非常好用的，用了根本停不下来。然后第一款是豆包，它是国内可以使用的 GPE 的工具，我们只需要一个简单的指令，就可以用它来帮我们生成文案、写文章，也可以让它来帮我们做文案的洗稿、文章的洗稿。第二个是创客贴，这里面集成了很多的图片或者说视频一些封面的一些素材而且它已经做好了分类，比如说做什么公众号首图啊、公众号次图制，只要选择了之后，它会自动帮我们调整好尺寸我们只需要更改就好了。对于大家做像一些海报呀，或者说视频封面是非常有帮助的，速度非常快。第三个是文生图和文生视频的一个平台，叫可灵。这里是我之前做的一个样例啊，大家可以看一下，一个简单的文案就能帮我生成一个质量比较不错的这个图片。其实这个质量已经可以直接用了啊。然后第二个是这个文生视频啊，也是和文生图类似的，也是只需要输入文案，它会帮我们生成视频啊。即使大家不会写脚本、不会拍摄也不要紧啊，只需要描述好，它就会帮我们做。如果觉得不满意，我们调整这些创意描述就可以了。OK，上面的3款工具用好了，其实可以极大的提高大家的效率啊。如果需要的话，私信我，免费发给大家。然后最后是大家希望点赞收藏这个视频，后续不迷路啊。感谢大家的观看，再见。